天開始伸出繁忙。沙邊餐台的背景，曾經種花，如今暗啞。誰從屏幕裡看從前，而誰停下企我門前，猶如是18歲的青年很討厭。誰人願伴你到成年，停留陣俗世裡浮潛，橫欄被伴你旅行如途中加冕，只可惜風景都錯過，差一點方可親吻。喜歡這速馬負浪河而當天的街巷中吹起的煙圈中說過，心中這一位英俊少年的愛火可消散。